如果电直阀的里边的二极管的灯是正常的亮和灭，但是出气不正常，是出气量不够，或者说是完全不出气，有可能是电磁阀里面有异物堵塞，需要把这边电磁阀拆卸下来。正电要接拿掉，然后这边有4颗螺丝拆掉。这边拿下来的时候需要小心，因为里边有一个弹簧，不要丢了。看这里边有个弹簧，异物通常会在这一块以及里边这个部位，我们把它吹干净就行了。